样做可以舒缓眼睛的干涩。我们会准备高级精油，精油干什么？精油涂在眼睛的周围，怎么可能？顺便滋润一下，预防眼袋跟这个下眼线，效果呢？当然不错啊。下周一下午6点，晚上10点，超市实在有健康。您现在收看的是超级电视台。请你跟我这样做。当当当当，看一下。哎呦 ，My God！ 他的气势怎么都融了？好香哦！你看，非常香哈、哦。好，来，哎呀，是。你这样摆盘，加点番茄颜色，好漂亮哦。这样子，然后来，这个怎么有可能说服我说是家里随便弄弄的？对，就很漂亮。在旁边附三碗白饭或是面条。哎，不用了，旁边不是够了。我的套餐真的饱了，真的。对，其实如果你要吃的话，我会建议那个糙米饭。嗯，哦，糙米饭比较营养，对，会比较健康。因为糙米饭也比较丰富。是，那麻烦帮我们稍微的服务一下了。对，好的。这个补血的重点在于一 cheese 油，是不是？是有，然后黄芪、红枣 ，cheese 是补钙，补钙。然后呢，黄芪跟红枣就补血，那是重点。是，那我们刚刚有讲过，才先去蒸过，维生素 E 也很重要，就在奇异果里面的字。好，这里面的一个非常多。那维他命 C 呢？因为你要去合成那个，不论是钙也好，铁也好，必须要一个大量的维他命 C， 不得了，对不对？洋葱、那大蒜又加味，然后又可以这个啊，是是，哇，很好吃啊，真的很好吃，香香，真的很香，真的很香哎，很好吃啊，很好吃啊，真的好吃哎，好嫩哦。cheese 好香，把这个挖一些果汁。那个肉鸡腿排，它口感是最好的。嗯，因为它那个黄芪跟那个红枣的那个香味，一点点米酒的淡香味冲上来。嗯，然后鸡肉那个嫩度刚刚好。对，然后加上那个 sauce， 会有点像是那个烧沙酱那种 sauce。对，不得了哦，你好会形容，对，太正了。好，谢谢秋香老师，谢谢。谢谢。不过我们品尝完这道之外呢，你知道吗？孕妇有时候哦，她那个胃一打开啊，不是说只有正餐才要吃，我觉得食量很惊人哦。一天可能10餐哦，10餐只有3餐是正餐，其他的可能什么糖果、饼干啊，什么点心啊、蛋糕啊，对不对？那里面有很多是具有糖分的。嗯，吃完之后，我们常常想说，孕妇要很小心糖尿病会上升啊。真的，因为吃完很开心就吃个不停，对不对？对。阿Ben就会担心小可现在的状况。对，因为小可他自己在床上的时候呢，他喜欢吃一些零食啊。那自己喜欢吃零食，我想说。哦，应该是嘴馋吧，哦，那你就吃吧。对，后来不是发现他吃完之后开始摸肚子，因为吃完 yogurt 之后发现白开水会动，哎呦，他会动，他会踢得很厉害，然后他就很喜欢跟他互动。可是呢，大概1个多月的时间，他每天晚上睡觉前都要吃 yogurt， 都一定要吃 yogurt， 然后就跟他互动，然后就怕说他会不会吃太多，会不会是小白白他在肚子里面他是很讨厌 yogurt， 不要再吃 yogurt 了，你明白吗？不会，然后后来去给医生检查之后，好像说不能吃太多类似像 yogurt 这样的食品。嗯，对， yogurt 不是一个很安全的东西吗？卢医师，为什么不能吃？一般哈，我们还是很强调这甜的啦，或者是一些比较这个太酸的哈，因为我们在怀孕的当中哈，你的腹压会上升，你的胃肠道是很敏感的哦，只要吃多一点，口味重一点哈，你有时候你的胃酸就上来了哈，这是很敏感的，有时候会那孕吐，那后期还是有可能会吐的哈，后期的食量特别大，所以那种太还是强调是太酸、太甜，甚至油的都要少一些。像我媳妇，因为她也是易胖体质，那她一吃甜的话就疲倦。哦，就是他，所以我会限制他不要吃蛋糕，不要吃甜点。可是到了办公室以后，可能就会偷偷的吃吧，然后就比较会疲倦，而且会胖到妈妈。你吃甜食就会胖到妈妈。嗯，那吃水果呢？像我就是怀孕后期的时候，我很喜欢吃葡萄、樱桃啊，然后就是只要甜的水果我都超爱吃。我一天可以吃完一串的那个葡萄。嗯，然后结果可是我到生的时候，我提早2个礼拜生，但是我的宝宝的体重，我是自然产，宝宝3600，就很大一个，那很好啊。就我不能甜食吃太多，有放到你自己吗？我生得出来啊，我就自然产。对，那所以水果就不容易有糖尿病的疑虑了嘛？蔡医师，是不是？水果比较不会。我们讲这糖尿病主要是精致淀粉，我们说白糖做的哦，蛋糕那些的。对，我们说精致淀粉它其实不好的啦，因为它是本身它对我们身体里面它升糖指数上升的快，下降的快，它会觉得疲倦。而且就是说。
我们一下子这个，比如说你吃一个白饭跟一个糙米饭就不一样。嗯，好，我们吃完白饭之后，它血糖上升的快，啊，你一下子觉得很，哦，小朋友踢得很厉害，嗯，一下子很有精神，可是一下子就会累了。嗯，但是你如果说吃糙米饭啊、五谷饭，它本身在我们胃的消化时间久，嗯，好，让我们的血糖会比较稳定，嗯，它再配合你的活动，才不会把一些一下子上升的糖分，它才不会堆积成脂肪。嗯，对。亚兰当初在怀孕的时候，我就是那个监督者。我说你不要老是吃甜的、糖的什么的。然后他很喜欢喝瑶瑶，他那喝然后都很甜，对不对？我就在旁边，不准。嗯，不能。有一次到朋友家，大家这边同居打个小牌什么的，那亚兰在那边看着我们喝那个只是一杯绿茶，然后有甜度的绿茶，你看他那个眼泪啊都快掉下来了，好想喝一口。然后我们不能在他面前，不行，因为他会受不了。然后呢，等他说老公我可以喝一小口沾一下就好吗？然后我就当当面说不行，你要忍住。好威哦，我很威严，对不对？是，我就那一句跟威严被我朋友骂了半年。他说你有必要对老婆这个样子吗？你是不是人啊？你是老公啊？你是为了他的那个，我就怕他会有妊娠糖尿病啊。我怕说那个甜，那个都是不好的糖嘛，我就怕那个甜吃多了会不好。可是，但是你问我，但是你要问我说妊娠糖尿病到底不好怎么样，我也不知道。对，我只知道糖不好。就是会爱，因为太爱他了，怕会有这样的问题，都会严格。像我儿子也会，那我都会骂他，我就说哈，其实你把他限制的这么严，他出去你没有看到的时候，他就会对就会犒赏自己。真的，你其实，在你的监督范围里面，你让他潜藏即可，适量反而是好的。不过这个啊，要克制女人自己去想清楚，我们就要告诉他，妊娠糖尿病到底危险在哪里，对不对？来，蔡医师，嗯。妊娠性糖尿病，它当然大多数人哈，他这个怀孕的时候对糖分的吸收会比较好。嗯，好，比如说我们平常没有吃，我们平常没有怀孕的时候，我们吃一块面包可能吸收五成，嗯，怀孕的时候会吸收八九成，哇，所以越吃越饿。哦，绝大多数人都是介于正常跟糖尿病中间。嗯，好，那我们要尽量避免掉说真正到糖尿病。那假如说真的有糖尿病的话，有时候妈妈本身因为糖分太高，小朋友的尿尿就会变多，羊水就会变多。哦，那体重增加太多之后哈，这个身体的负担太大，啊，就有的人他的血管就会有高血压的问题。哦，那再的话就是这是母体的部分，这是母体的部分。啊，那小朋友部分，因为他糖分过高之后哈，你假如说你早期血糖不稳定的时候，胎儿畸形的机会是很高的。嗯，早期哦，对，前面三个月，对。那只要大多数人都没有这个问题，嗯，好，那只要说你是后期、中后期血糖才偏高，那真的小朋友就是变成小胖子啊。嗯，哦，你就看那个啊，生出来的时候，我们常常在婴儿室看，你看那个小朋友本身要是腰围比头围大太多，哦，嗯，对，腰围比头围大太多会怎么样？会喘。啊，小朋友喘了，啊，而且他本身小 baby 出生就喘了，啊，出生就喘，那他就是因为他这样跟我们大人变胖一样，然后他的这个心脏会受不了，所以你看过那个接生出来小 baby 就说，好累哦，先不哭，然后才哇哇喘起来，我就喘了。然后他自己本身，因为他的小朋友的心脏就那么大颗，他没有办法负担那么大的体重，那所以他有的时候就是会有喘，或者说调节不良，甚至代谢会不平衡，所以这些问题有时候带给小朋友的问题是很多了。嗯，不是，那你抽完好，哎，确定你这个血糖过高了，那怎么样？就是饮食控制还是吃药吗？饮食控制啊，没有。如果真的糖尿病很严重到有这些病发生的时候，他就要。我有一个朋友，他很严重，他严重到就是，他有妊娠毒血，他生完之后马上开脑。开脑？对，妊娠毒血症就是他必须高血压，然后这个尿里面有蛋白尿，或者说病态水肿，什么样的体质是容易对高危险？对，目前的话，就比如说你是。